娟娟，娟娟，曾祥俊，去叫一下弟弟啊！去叫一下弟弟。把你口罩戴起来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拿你口罩，拿你的口罩。哎，你的口罩呢？好饿，要回家先啊！要等个大拇指啊！走回家。我们今天回阿婆家吃饭啊。今天放假了。还没有放假。那怎么可以叫人去呢？你又病身了。呀，表妹洗得早了呀。你还记得那天你睡这里吗？啊，你记得你那天睡这里吗？你记得吗？你那天睡这里。你奥特曼变身怎么表妹能看见？点点的热热的也拉那么好。哟，今天老师讲这个啊，你表妹洗过凉了。不要碰她眼睛哦。不碰她眼睛嘛哦。表妹，表妹用盖这么厚吗？这么暖。不抱你。唱歌给她听，快点。出太阳少，少用一点那个。这几天天气好哦。天气好。天气晴朗又有太阳。哎呀呀呀呀！来，表哥。之前还怕半脚这几天会冷呢。哎呦呦，喊了，唱歌给他听，快点，唱那个三只小熊给他听，好吗？要不然你再唱小小花。小小。嗯，快点，你不唱他不跟你玩了不？他不哭。因为他没有人跟他玩了。他想听你唱歌啊！你唱歌他就不哭了。看，你唱小星星，唱三只小熊还是唱小小花？你又会新歌了啊？我不会唱。不会唱？你是懒得唱，你是不想唱？我唱小小花。那你唱，我看看。你唱啊！你要唱给表妹看呐、啊！你躲到下面去，谁看得见？啊！等一下了，等一下，我会泡尿给你。嗯。你看嘛，等一下了，我会泡尿给你。不唱歌，等一下他哭了哦。嗯，小小花要微微笑，手上要做，不要把手放嘴巴。那我去下面去呢。你去下面去，谁看得见？这个表哥哦，他笑了，他笑了。快点，你唱歌他就笑了。不唱歌，等一下他哭了哦。哭了就哭了。不唱，晚上我不陪你睡了，今晚上我也不陪你睡了。哦，他叫了。哎。你都不快点，表妹，你不上去吧，我不陪你睡了，我要陪哥哥睡。小小花要微微笑，太阳公公抱一抱。你要对他唱啊，对他唱。我不想对他唱。你继续唱你的，他听见的。小小花要微微笑，太阳公公抱一抱。唱歌给你听喽。叫叫水，要叫叫水。你看你唱歌他就不吵了，是不是？他就不哭了。表哥唱歌真好听，是吗？你快唱一首。真好听，你看你一走他又找你了。他又哭了，等一下他又哭了。你看他又眼睛找你了。你看他就望着你跑了。他喜欢跟你玩，是吗？小航也喜欢跟你玩。不要跑出去。奥特曼。哦，表哥走了，哦，表哥又走了，会拐弯吗？对啦，拐弯。好，要从那头推过来。你老这样舒服吗？快点推，他赖哭了。你看你一推，他就不喊了哦。他觉得舒服，他就不喊了。你这样会不会吓到表妹？你看他吓到了，他以为你是怪兽。人少也不坐啊，人都不坐就算了，人少也在那里坐。
叫姑婆过这边来坐。不要玩玩具了，快点吃腿。你想要吃什么？鸡腿啊。那你碗里不是鸡腿吗？那你都不懂自己哪里。哎呦，那你叫我了吗？啊？拿纸巾，妈妈。哦，拿纸巾。这还差不多呢，爸爸帮你拿了。你要吗？来，阿婆帮你说谢谢。小心烫哦！这是酸，这是芋头。明天再吃芋头。这么嚣张吗？怎么那么嚣张啊？你爸现在没有腿给你的吃了。等到表妹有那个行行大了，你们两个也不得吃了。你鸡腿不？还有鸡腿不？啊，等会呀。他吃完一个腿了。再吃一个。不吃啊啊！吃完了。哎呀，你干嘛？你跟疯牛一样。我来干活，这里。他帮你吃还差不多。快帮！你怎么又捡弟弟的甘蔗吃啊？你都刚刚才吃完。那你不要吐渣在那里呀、啊，去垃圾桶边吃。包糖饼喽，郑祥辉。你要看上什么啦？啊？在选什么？快点！嗯，帮干活。你们帮开袋子好不好？帮装糖饼好吗？哎，不要拉那么多出来，你这样拉出来。对，拿剪刀来剪这个。我来。这种事你们最积极哦。你想吃还是你想要？放进去。你要帮忙做事，不然不给吃。端着来。对呀，放着来。哎，不是放在那里，放在这里。放哪？一个袋子里面放一瓶。一个袋子两瓶。你的头那么大，那个袋子能套住你的头啊？哈哈哈哈哈！你在干嘛？两颗。你会装吗？装两瓶奶进去。全部放亮光了。啊！亮光亮光。不，我爸没装。吸管也要放啊！要掏吗？哎呀，你个捣蛋鬼！快点去帮装呢，你就给两瓶奶给你装进去。来装糖，哎，装糖。你该装糖的了，都是。两颗糖。你们就负责装奶就行了。两个边，不管怎么说。你这个奶都不竖着放了，能装得下吗？要竖着放。放两瓶啊，一袋里面放两瓶。拿出来干嘛？哎，你又拿出来干嘛？我看你放要红包没有？放哎呀，要这样竖着放，横着放不了哎，你这放不对呀。又到你来了。还有一个饼呢，妈妈可以啊。啊，还有糖饼，你装这么多奶吗？放两瓶就够了，两瓶，知道吗？妈妈，要个饼，要个糖。你不要自己捣乱行吗？你别帮忙，你就不要跑我前面捣乱。做什么腿？你又不帮干活，还要做我的腿？你少放了一包饼，还差一包饼，还有西瓜。包完烤吃吧。有衣服都想念的，好好念。是吧？是他的衣服是哦。